碗汤面、水饺面，我也得过面对面，鸡扒面、鸡脚面、油鸡面、油菜，一种面可以做成很多种人家不同口味的东西。我的名字叫来要求，要做出一碗好的文图面，就要给人家吃到好像有回味的感觉。我叫雪玲，我在里面是专门煮全部的材料。我以前是画画的，我做 design 的，久而久之对煮东西也是有兴趣啊，因为我煮的也不错啊。我来的时候我才知道这碗面多么辛苦，后面的准备功夫跟我们的心全部在这碗面。父亲去世了，1997年去世了，他自己一个人养我们。以前他没有我们帮忙的时候，我都不知道他怎么做的。我自己现在这样子做，我就觉得很辛苦了。以前没有 self service 的 market 有这么大了，走到要死了，50块走一次，拿辣椒走一次，掉了筷子也走一次。以前的人真的肯吞下这个苦的，这个牺牲我没有办法去做到。爸爸整天坐到一半，坐在一边喘气，很酸啊，心都看得很酸。persistent 还有可爱吧，可爱，越老越可爱，爱爱爱三个字，没有其他的字。我妹包文吞啊，她手神经线受伤了，我煮面我的神经线断了，用过度了，医生叫我 stop， 不然我要去开刀。这就是我们的身体的牺牲，我妹妹也是，她身体也是。如果你不这样继续下去，这个味道是找不到了。我真的很专心教我的孩子，我是最后一代了嘞。我和我妹妹，我们能够做多久就做多久 ，continue 他的 legacy 咯，用科技来保留传统，这样他们就不用那么辛苦。走一圈回来了，你会发现到最重要的东西是什么？我陪他的多一天，就是他陪我的少一天。我做的最对的是现在，我现在做最对的事情就是留在他身边，不管怎样好了 ，through thick or thin, through good and bad， 这就是我觉得我应该做的事情，最对的事情。所以不是为了名利还是什么，这些都不重要，最重要是留在他们的身边。我要陪他做他喜欢做的东西，他喜欢做这个，我就陪他做，甚至他做一辈子，我都会把我一辈子给他做。嗯，给我妈妈。